大家好，本视频我们一起来看求解一元二次方程的最后一种办法——因式分解法。在说因式分解法之前，我们还是先回顾一下旧的知识点。第一，用配方法求解一元二次方程的关键是把方程化为平方等于一个数的形式。那如果用公式法来求解一元二次方程，要化为一般形式。那第三，回顾一下我们在初二的时候所学到的因式分解4道小题。第一小题，4x 乘以 2x 减1减去3倍的 2x 减1，那都有 2x 减1，所以我用提取公因式的办法。那第一个还剩一个 4x， 第二部分还剩一个负3，所以提取公因式完了之后，它是 2x 减1乘以 4x 减3。第二题，我们看到形式上这两个没有公因式，那好像我们需要把它进行去括号，变成一项，然后再进行因式分解。但是我看到第二部分 x 方减9的话，它能够写成 x 加3乘 x 减3的形式，而前面是 x 减3的平方，所以我可以把每一部分里面的 x 减3提出来。因为涉及到还剩下一些需要的变形，所以我在这儿多写一步。那第一个2倍的平方，我写成 x 减3乘以 2x 减6。那第二个我写成 x 减3乘 x 加3。那这样的话就能够提取公因式 x 减3。那还剩一个 2x 减6，还剩一个负的 x 加3。我在这儿一次性把括号给去掉，所以是减 x 减3。那这样的话，前面的 x 减3不动，后面还剩一个 x 减9。那对于 x 减3和 x 减9而言，都不能再进行因式分解，所以这样我们完成了最后。那第三小题相对就比较简单，前面 x 减2可以看成是1乘以 x 减2，后面是减 x 倍的 x 减2。那所以两边都提取，两个式子都提 x 减2，那前面还剩一个1，后面还剩一个负 x， 所以化解结果是 x 减2乘1减 x。第四个 x 加1的平方减25，因为对于这个25我可以写成5的平方，所以第四小题就是一个平方减另外一个平方。那这儿就明显的是用到平方差公式来进行因式分解，所以 x 加1加上乘 x 加1减去5，因为里面涉及到同类项，所以我把这个每个式子进行化解， x 加6乘 x 减4。那这是对于因式分解。那要想说用因式分解法来解方程，我们最后需要掌握的是，如果 a 乘 b 等于0，那么 a 等于0，或者是 b 等于0。那也就意味着，如果两个因式的乘积是0，那么每一个因式都可以为0。那第四个将作为我们今天用因式分解法来解一元二次方程的一大依据。好，那说到什么叫因式分解法解方程？当一元二次方程的一边是0的时候，另一边是两个因式的乘积，我们就可以用因式分解法来进行求解。这种方法就是因式分解法。当然了，另外一边的两个因式的乘积是我们通过因式分解来得到的。那什么意思？我们通过具体例题来看一看。例示已知让我们解方程 x 方减 3x 等于0。那我们看到，对于 x 方，它可以写成 x 乘 x， 那也就意味着 x 乘 x 减 3x， 我就可以提取公因式 x， 那也就意味着还剩一个 x 减3。那换句话说，等号的左边我就通过因式分解得到这个，那右面同样是0。那现在是不是就是两部分相乘等于0？所以 x 等于0，或者是 x 减3等于0，进而这一个一元二次方程的解是 x1 等于0 ，x2 等于3。那结合着刚才我们做的那几个小题，再来看这一道题，第13题。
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一个题的因式分解的办法。刚才说什么叫因式分解法？解方程，我需要让方程的一边是零，另一边通过因式分解的办法得到两个因式的乘积。那既然说一边要是零，所以对于第13题，我需要先进行移项。那同样的，因为我看到 x 减3的平方，所以我需要后面借助 x 减9。那所以移项得到 x 减3的平方减去 x 方减9等于0。那对于等号的前面这一部分，是不是就和我们刚才做的因式分解的练习一样了？那同样的，我在这儿还是把过程一写。那通过因式分解之后，我把原来方程分解为，或者说变形为 x 减3乘以 x 减9等于0。两个因式相乘等于0，所以这两个因式都有可能等于0，也就是说中间是或的关系。那现在两个或是一个一元一次方程，所以我们来分别求解这个方程就可以。当然，在求解过程中，我们要把结论写成一元二次方程解的形式 ，x1 等于 x2 等于。那通过这两道例题，我们来总结一下。用因式分解法的条件，方程的左边需要易于分解，右边是等于0，所以需要我们做到移项这一步。那第二个理论依据是，如果两个式子相乘等于0，那么每一个式子都有可能等于0。这是做因式分解法的条件依据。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对于解一元二次方程的4种办法一一进行了讲解，分别是直接开平方法、公式法、配方法，还有今天的因式分解法。那对于求解一元二次方程的时候，如何选取这些方法是我们的一个考察点。当然了，只要题目没有明确说明你用哪一种办法都可以，但是有的题目似乎它有更方便或者是较为方便的办法，那我们如何来找寻哪一种是较为方便的方法，将通过4道例题来和大家一一分析讲解。好，第一题， x 方减3x 加1等于0。那我们看到它是一个一元二次方程的一般形式，而一次项的系数是-3，不是一个偶数，所以在这儿不建议采用配方法。而这里面我们直接看的话，它也没办法因式分解，所以对于第一题，我尽量采用公式法。那公式法的话，就需要明确的确定里面的 a、b、c 以及德尔塔的取值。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带到我们的求根公式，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下德尔塔，那就是2分之3加减根号，所以 x1 就会有2分之3加根号，x2 会是2分之3减根号。那第二个 x 加2的平方等于3，那它是一个式子的平方等于3，所以这里面最直接的或者是最方便的办法就是直接开平方。那直接开平方的话，左边就变成 x 等于2，右边因为对于3开平方，那就是正负根号3，所以 x 就应该是2加减根号3，那进而 x1 是2加根号3，x2 是2减根号3。在这里面，对于 x1 和 x2 没有任何顺序，x1 可以是2减根3，x2 可以是2加根3，这个无所谓。好，第三题， x 方减2x等于9。那我看到这个好像是
可以变形为一般形式。那用公式法应该是比较好说的，但是因为我看到这里面的二次相似系数是偶数，所以我想到用配方法，那它就会是你配的是一次项系数一半的平方，一次项的系数一半是-1的平方加1，左边加1要想等号成立，右边也得加1。那左边 x 方减 2x 加1用因式分解，那它就是 x 减1的平方等于10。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又成了直接开平方法的那种形式？所以 x 正负根号10，x 等于加根号10，进而 x1是1加根号10，x2是1减根号10。好，这是第3题用的配方法。第4题，1减 x 的平方加上 2x 乘 x 减1等于0。因为我们看到这里面既有平方也有单项式乘多项式，有同学可能会想到是把它进行去括号，或者是展开化简，然后合并同类项，然后再考虑是用配方呀，还是公式呀，还是什么。但是因为看到是 x 减1，前面有1减 x 的平方，作为平方或者4次方或者6次方而言，底数或为相反数，这个偶数次方的结果一样。所以1减 x 的平方，我也可以写成 x 减1的平方。一旦写成了 x 减1的平方，或者是 x 减1，和后面的 x 减1，是不是就能够提取公因式了？好，那提取完 x 减1之后，第一部分还剩下 x 减1，第二部分那还剩一个 2x， 稍微化简一下，就是 x 减1等于 3x 等于，进而 x 减1等于，或者是3x 减1等于。那对于这一个一元二次方程而言，它的两个根就出来了。那这是因式分。好，通过这4个小题，我们归纳一下：如果方程具有这种形式，我们直接开平方来求解；那如果不具备这种形式，优先考虑因式分解，再考虑公式法以及配方法。无论哪一种形式，公式法是万能的。那我们通过一个表格再来感受一下这4种办法。直接开平方法，依据是平方根的意义，适用的题目。当然了，其实我这儿应该写的是不是用这种。关键步骤是直接开平方，配方法。理论依据是完全平方公式，它适用的题目是德尔塔大于等于0二次方程，其实它更适用德尔塔大于等于0且一次项系数为偶数的1元二次方程。在这儿为什么写德尔塔大于等于0？因为你德尔塔一旦小于等于0，是不是就没解？对于公式法，它适用于所有的1元二次方程，因式分解法。当然了，你的选取只是按照你的个人习惯，每个人不同的习惯会采用不同的解决办法，这将不是重点。那这样的话，对于解1元二次方程的所有内容全部讲解完。那我们通过最后的一点练习来一下。对于方程第一题 x 乘 x 减1等于0，它已经写成2部分乘积等于0，所以每一部分等于0就可以。所以通过求解 x 等于0或 x 等于1。第二个 x 方减4等于0，一边是0，另一边是适合于因式分解的。那分解完 x 加2乘 x减2等于0，所以两个应该是 x 等于2或 x 等于
第3题，方程的解是什么？那我们看到这个方程，别管左边还是右边，都包含一个 x 加1，所以我们把它进行移项之后，就可以提取公因式 x 加1，那还剩 x 减3，进而 x1等于-1，x2等于3，所以这道题选的是 C。来，我们说第4题 ，x 加1的平方等于 x 加1，那好像是我们可以把两边同时除以 x 加1，但是我们知道方程两边要同时除以的是不为0的数，所以两边同时除不可能，那我们就把它给它移项，那同样的都包含 x 加1，所以提取之后还剩一个 x 加1减1等于0，进而它可以化为 x 乘 x 加1等于0。那我们来看4个选项的话，不存在 x 乘 x 加1，但是存在于 x 加1乘 x 加1减1等于0，所以这一道题选的是2B。我们继续第5题，等腰三角形的底和腰是方程的2个根，然后来求这个方程的三角形的周长。那这个方程是 x 方减 6x 加8等于0的根，这里面因为是 x 方减 6x， 一次项系数是偶数，所以我们可以采用配方的办法。在学习因式分解的时候，就初2学习因式分解的时候，有很多老师应该给大家补充了实质相乘，所以结合着一次项系数，结合着二次项系数和常数项，我把这里面的 x 方分解成1，8我分成-4和-2的乘积，所以实质相乘对于它我可以分解为 x 减2乘 x 减4等于0，进而 x1等于2 x 等于4。因为现在不确定谁是腰谁是底，假如2是底，腰是4，那这个三角形的三边应该是2、4、4，它的周长应该是10。那如果腰是4，底是4，腰是2的话，很明显它构不成三角形，所以这个三角形的周长应该是10，不能是8。第6题，如果方程有一个根是1，那么见根代入1减3加 c 等于0，所以这个 c 应该等于2。那方程的另外一根，那这个方程可以写成 x 方减 3x 加2等于0。本身用十字相乘的符码，对于2，我可以写成1乘2，我也可以写成-1乘-2。结合着一次项系数是-3，所以我这个2需要分解为-1乘以-2，所以十字相乘，大家也能够得到这个方程可以化简为 x 减1乘 x 减2等于，所以该方程的另外一个根是2。第7题，第一个，首先它没有是一边是4一边是0，所以我先进行移项。那移项之后发现等号前面有公因式 x 减2，提取之后还剩一个1，还剩一个-x，所以两个乘积相乘，两个因式相乘等于0， x 减2等于0，或者是1减 x 等于0，进而 x1 等于2，对应起来 x2 等于1。第2题，
第二题呢，是不是和我们刚才说的就是回顾旧知里面的练习一样 ？x 加1的平方减25，那就是减5的平方，所以是 x 加1加5乘 x 加1减5等于0，用的是平方差公式。进而 x 加6乘 x 减4等于0，进而 x 加6等于0，或者是 x 减4等于0。那最终 x1等于-6，x2等于4。好，第8题，用适当的方法进行因式分解。对于第一题而言，3x 乘 x 减1等于2，减去 2x。那不论我是用配方法还是我是用哪一个办法，我们一般的1元二次方程都是等号的左边是式子，等号的右边是0。所以我先进行一项看看，那就是减2加 2x 等于0，而减2加 2x 我写成加2减2等于0。那加 2x 减2的话，它们有一个公因数2。如果我写到这儿的话，会发现接下来用因式分解会比较简单，所以 x 减1等于，或者是3加2进而 x1等于 x2等于负的2/3。这第8题的第一个是我们在不熟练的情况下，如果大家比较熟练的话，见到 x 减1，见到2减 2x， 自然而然你想到的是因式分解，直接一项变符号有关系。好，第二个，5倍的 x 方减 x 等于3倍的 x 方加 x， 这个很明显不一样，所以我现在也不是特别确定我接下来会用什么办法。别管怎么着，那和第一题的想法有点类似。我先把它们一项，那 x 方减 5x 减去 3x 方减 3x 等于0，那还剩一个 2x 方减 8x 等于0。那 2x 方减 8x 等于0，因为别管是二次项系数还是一次项系数都是偶数，有同学会想到配方，但是我发现我可以提取一个 2x， 那还剩一个 x 减4等于，那是不是就变成了两个因式相乘等于0？这每一个因式都有可能等于0，所以 x 等于0，或者 x 减4等于0，进而 x1等于0， x2等于4。好，第3题。第3题我看到它是平方等于平方，那这个题相对就比较简单了，对吧？因为平方等于平方，自然而然想到平方差公式。所以 x 减2加上 2x 加3乘 x 减2减 2x 减3等于0，进而 3x 减1，不是加1乘以负 x 减5等于0。空有点不够，我在这儿就不写全了，所以我们能够得到 3x 加1等于0，进而可以求出来 x1等于负的1/3。同时我们也能够知道负 x 减5等于0，那可以求出来 x 等于负。第4题， x 方减5倍的根号 2x 加8等于0。那首先这个肯定不能够直接用直接开平方法。配方呢，这个二次项系数是一个奇数，一般情况下我不是太喜欢一次项系数为奇数来进行配方，那直接用因式分解呢，因为带着是根号2，所以我也不是特别好想，所以这个题我采用公式法，德尔塔等于 b 方，那就是负5倍的根号2的平方减4乘以1乘以8，
在这儿，因为这个空有限，所以我的过程不是特别的规范严谨，大家自己做的时候一定要把过程全。那5倍的根号2，这就是50减32等于18，所以代入求公式，那就是2乘1/5倍的根号2加减根号下18，而根号下18那是根号下9乘以2，所以3倍的根号2，所以 x1 会等于5加3的话，8倍的根号2，也就是4倍的根号2，x2 等于的是倍根号2减3倍根号2倍的，再除以2的根号2。那这样的话，对于第4题，我们采用的是公式法来求解。那结合着这4道题，我们又一次加深了如何在对于一个1元2次方程进行解方程方法的一个选取，希望大家能够自己感悟一下。好，最后一道题，先化简再求值。那对于这种题，解答过程比较好说，而第一问它涉及到的是分式，所以那我们就老老实实的按照分式的加减计算就可以。x 方减1，因为我不确定最后会不会用到因式分解，因为现在我需要先处理第2个括号，所以在这儿我先不给它进行因式分解，除以没办法变了，就 x 方减 2x 加1。那这样的话，因为 x 方减 2x 加1一定能够因式分解，所以在这儿除法变乘法我要算出来，同时我要对每一个进行因式分解。除法变乘法是分子分母颠倒位置 x 减1的平方。好 x 加1 x 加1约取 x 约取 x 减1的平方，最后还剩 x 减1。这是我们对于分式化简完了。他说其中 x 是1元2次方程的正数根，那我们没什么办法，就老老实实来求这个1元2次方程就行。因为看到是减 2x， 所以我个人喜欢是用配方的办法。对于根号3而言，我们知道是 1.73， 那所以它是一个大于1的数。那这样的话，对于 x1 而言，它是大于0的 ；x2 而言，它是小于0的。而这个题它说的是正数根，所以由题意可知 x 等于1加根号3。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 x 等于1加根号3代入计算，那也就意味着原式等于1加根号3减1等于根号1/3，进而它是1/3根号3。那随着第9题的完成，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此为止了。那今天的视频到此为止，同样的，求解1元2次方程的4种办法，我们也全部掌握完毕。那接下来的时间，我将和大家一起来借助1元2次方程来看如何求解实际问题，也就是说应用题。那对于求解1元2次方程的方法，大家如果还有什么疑问，欢迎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交流。我是娜姐，我们再见。